松考照，欢迎收看职训一动力。本节目是由新北市政府职业训练中心为我们的新住民朋友所开办的网络学习课程。那么今天节目当中呢，非常开心可以邀请到我们帅哥型男主厨陈奇文老师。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奇文。老师，今天我们又要教给大家什么样美味的料理呢？哦，有点老舍。来来来来来，那个咸蛋黄炒杏菇条。好，今天这个菜名呢，是我们有史以来最长的一个咸蛋黄炒杏菇条。那今天我们做这道菜有什么样的秘诀？我们等来跟大家分享。不过一开始还是先告诉大家要需要哪些食材。好，我们需要的食材有咸蛋黄，是杏鲍菇，还有葱跟大蒜。诀窍呢要听好了，因为等一下我们要调面糊啦哈，需要哈面粉、太白粉、水、帕达粉跟油，然后呢，待会我们要炒椒盐的部分呢，就是胡椒、糖跟盐的部分。那首先呢，你可能在考场当中你会拿到咸蛋黄，那拿到之后呢，该怎么处理呢？对，该怎么处理？放上面呢，淋一些米酒，然后把它放在蒸笼里面，大概蒸15分钟，它就会像这样子了。为什么要放米酒呢？要把它去做一个去腥的动作。我们先把这个咸蛋黄哈，熟的咸蛋黄哈，压扁之后呢，开始要把它剁碎了哈。好，剁得越碎呢，就像我们金沙一样，有没有？好，再为大家重复一次。那通常我们在家里呢，就是一拿到一整颗的咸蛋之后，我们就把它蛋白去掉，它就变成是一颗很完整的蛋黄。然后呢，就要把它拿下去淋一点点米酒蒸。那除了用蒸的方式之外，还有什么方式我们可以料理？除了蒸的当中，我们也可以用烤的哦。尽可能在前面把它用熟，你后面呢在炒这个金沙的时候呢才会均匀。现在呢就要来切我们的其他的配料的部分了哈。好，葱好跟蒜头部分都把它切成这个葱花跟切成蒜末。好，所以现在先来进行葱的切割。接下来呢，我们一样哈，把它拍一下。好，因为我们这次是要做这个。我们的咸蛋也剁得这么碎，所以我们的蒜头也记得一定要把它剁碎。好，杏鲍菇拿到之后呢，哦，你可以把它一分为二，我们要切成条状，好，大概1公分。一公分，好。是。是说它的宽度1公分对不对？哦，都是一公分。都是一公分。对，1公分的大小。好，大家仔细看一下，是不是长得很像薯条啊？其实它是杏鲍菇了。长度的部分就是把这个杏鲍菇一分为二之后的这个长度。好，我们刚刚呢所有的食材都已经切完了，接下来我们要来做这个面糊了。是，好，首先呢，我们先把这个面粉跟太白粉两不同的粉类当中，1/3面粉，1/3太白粉，没错。然后加了之后呢，接下来要加半碗的水，半碗的水哦，是。就差不多，对，半碗的水，好，加进去了之后呢，还要加1匙的泡打粉，然后呢，1大匙，就是最大的匙的油，要下油哈。好，接下来我们要拌均匀了，交给我。那拌的过程当中有没有什么是要特别注意的？完全不需要，就是能够拌到没有出颗粒就可以了。那拌完当中呢，记得我们有加泡打粉，所以我们要放置大概10分钟。好，我们要把我们的杏鲍菇条放进去喽哈。来吧。来，老师交给你咯。好，我以为你要全程服务到底。通常这种危险的动作就交给老师，老师经验比较丰富。记得哦，要每一条每一条有没有都一定要沾附到，你这时候才可以下去哦。哈，它浮起来了，好可爱。对。哇，好可爱，真的好舒压。好，我们大概呢下到大概差不多满了之后呢，好，一样把它炸到外表金黄酥脆，可以看得到一根一根有没有像那个薯条的感觉？对，它颜色比我想象中还白。是，好来，我们先把它，没关系，因为等一下呢，我们还要再裹上那个金沙下去炒，金沙是黄色的哦。了解。好，油麻沥干了之后呢，我们先把它做一个吸油的动作。好，我们现在杏鲍菇呢都已经炸好了，紧接下来我们要来开始做金沙的料理喽。首先呢，我们锅子热的时候呢，先下油。好，那以往都会跟观众说，这个油不要下太多，对不对？对对。金沙刚好相反，如果油不多的话，金沙炒不开。好，所以油要多一点，然后把我们的金沙先下下去。好，你可以看到慢慢慢慢慢慢，它有一些这个喷射。是，有没有开始产生粉状？有没有？
它发泡嘞。对，没错，这是正常的吼。发泡之后呢，把它这个关小。哦，把火关小。对，然后呢，这时候我们就要潜下去，半碗就起来了。哦，下去了。盐。盐下多一点。对，然后呢，胡椒粉。胡椒粉。跟糖。胡椒粉的比例是跟盐差不多啊。基本上来讲，大概可以胡椒粉要多一点点，胡椒粉盐比较咸的部分哈。好，老师刚才也加了点糖。好，这时候赶快让这个每个哈，我们的杏鲍菇条能够都要均匀拌上这个金沙。啊，我懂。金沙裹附在这个我们的杏鲍菇条就可以了，不要再把它炒散了哈。这时候我们就可以关火，就可以盛盘了。来。其实炒的过程当中哈，要看它有没有皮，有没有脱落。哦，对，因为那个我们刚刚有裹面衣嘛。是，面衣有没有脱落？没有脱落嘛哈，而且要每一根有没有沾到这个黄色的金沙？有。哇。其实这一道菜呢，我们用到的材料也不多哦，就是杏鲍菇还有蛋黄的部分了。好啦，那希望大家呢今天呢也又多学了一道料理哦，未来呢不只是可以应付考试，最重要的是呢也可以应付家人的胃口咯。好啦，如果您想要再学习更多的知识的话，也欢迎可以上我们新北市职训中心的网站，上面有更多的资料咯。那我们这一集就进行到这里，下次见咯，拜拜。